宝马 B48的车子，注意了，女主大夫有咕咕咕的声音，有两种情况：一，发动机电脑进行升级编程；二，如果还出现一种更换供油气电池阀，拆下发动机盖，拆下胶条，拆下两面盖板，拆下稳定杆，拆下挡板，拆下隔音棉，离离气电池阀在发动机后面，拆下排气电池阀，拆下进气电池阀。我们来听听新旧声音区别。